好，接下去这个节目的名称，我先考一考各位，有没有人知道？好，来大声说。没错，你相信我就是可爱的安娜贝尔吗？不相信，聪明，因为连我也不相信。好，对，好，在介绍安娜贝尔之前，老师先说一个安娜贝尔的故事，各位一定要注意听哦，等一下会有猜谜游戏哦，因为这个故事没几个人知道，只有少数人知道。好，画 A， 我先问你一下，徐金春，你知不知道安娜贝尔是谁？好，各位同学，各位大小朋友，知不知道安娜贝尔是谁？好，好哦，他是鬼娃娃，对，没错。其实我告诉你，安娜贝尔在40年前就出生了。对，那个时候的安娜贝尔非常漂亮，而且又可爱。对，那他是一个鬼娃娃，可是那时候的安娜贝尔，他不是一个鬼娃娃，哦，他是一个泥娃娃，他是一个泥娃娃，哦，而且比现在更漂亮，更美丽。各位相信吗？不相信。好，我告诉你一个更劲爆的事情。其实40年前安娜贝尔就来过我们学校，相信吗？相信吗？好，我就知道你们不相信，因为连我都不相信，可是这是事实，因为我手上有一张40年前他来我们学校的照片。想不想看？想不想看？好，来，为了证明我说的话是真的，我就从来没有秀过这张照片了，你们很有福气，那我就秀这张照片给你看。好，来，我们照片请播。看不到。这个就是40年前的安娜贝尔，非常可爱，有没有看到？有吗？有。好 ，OK， 各位不要笑，对。你有没有看看里面？你有没有你认识的人？当然有的。有。好，其实啊，安娜贝尔，今天因为是我们学校百周年校庆哈，所以我特别请他重金礼聘。40年前的安娜贝尔到我们学校来跟各位见面，各位想不想看他？他有说，他说掌声太小，他不出来。想不想看？好，那我们欢迎安娜贝尔出场。好，2015年最新科技的拉姆。电动拉姆，哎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我们请安娜贝尔稍微靠近我们的布幕。哎呦，有没有觉得很漂亮？我觉得有点大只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40年了，总会长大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等一下出现，绝对让你不会失望哈。他今天特别带了豪华大舞裙来重现40年前他的招牌舞蹈泥娃娃，想不想看？好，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他们。好了，音乐。Yeah.
好，我们掌声欢迎我们的泥娃娃。好，来，猜谜时间到了。哎，我们的豪华大我圈，你还要继续在这里吗？好，来，没关系，陪我，好了。